接下来我们看看一些小小配件啊，但这些配件呢，对你这个整个车的，就是稳定运转也是有举足轻重的那个作用的啊。首先我们看看这个启动继电器啊，这个启动继电器的话是三星品牌的，那三星品牌的话也算是比较好的了，很多合资车啊，像铃木啊这种很多合资车都用的是三星的，还有包括它做整流器。那因为这个车的整流器呢没法看，这个拆的代价比较大，这在这里的，那我估计应该也是配套的。然后关于这个启动继电器嘛，你看这个保险在这里啊，启动继电器的保险是单独的，所以说如果遇到启动继电器出问题啊什么的话，那不但查这个像这边的那个按钮开关，同时也要看这个。然后呢，这个是看这是继电器啊，继电器。这个是燃油棒，也就是我们说油泵继电器，这是风扇继电器，这个是应该是主继电器，主应该是整个车的供电的一个继电器吧。然后这个是 AUX 辅助，那应该是 USB 充电这种的。然后我们看看它用的是什么继电器啊？是不是这样拆的？应该对。我们看一下。这个是正泰的继电器，正泰是国产的继电器，也是我们浙江的企业。这个我看也是正泰继电器，正泰继电器怎么讲呢？我觉得这个应该是春风是偷减成本的，我觉得。但是你说稳定性怎么样，我也不得而知。但是从我所了解的，一般像主流的车厂。像日系车啊、合资车啊，哪怕是某江的，都基本用欧姆龙的，或者说是松下的一些主流继电器。因为我这方面就是说相对来说了解的比较清楚。像一个继电器的话，松下的继电器跟正泰的继电器同规格、同容量，基本上要差3到4块钱一个了。那我不知道到底是智商税呢，还是一分钱一分货呢？这我就不发表什么意见和建议。我觉得这肯定是偷减成本，肯定是实锤了。现在把笔记本拿出来做个笔记啊，就是我们常见的有的保险丝烧啦怎么样的，那这个是保险丝盒那我们看看定义我们看上面的定义25A 的是 ABS 泵的保险丝，15A 是主继电器的保险丝10A 是风扇，5A 是 T-box 也就春风那个车头那个数据记录的，然后 OBD 的叫电脑诊断口，然后 ECU 的，然后15A 这个呢是灯光保险，应该全车灯光，比如说转向灯啊、大灯啊这种，或者是那个尾灯这种。然后这个是5A 的是传感器、信号在这控制3个，大致跟你们讲一下像25A 的 ABS 泵一般不会出什么问题，那出问题肯定 ABS 也是故障，一般这个保险是不会烧的。然后15A 的那个主继电器保险呢，一般如果你不接在电门上，就取电不取电门上，或者说不乱接不乱搭，一般这个保险是不会烧的。那如果是乱接乱搭的话，往往就是比如说打开钥匙都没有电，那往往这个15A 的这个主保险，就是主继电器保险可能出问题了。当然，因为这个不好讲，有些的话，它就是说主继电器它是独立的，它只是一个信号，但是按照15A 的容量应该不是的，应该是全车的。然后10A 的那个风扇保险，一般风扇保险也不会出问题，要么遇到车祸撞车或者什么，那么或者风扇自身故障卡死，那么这个保险会损坏。其他你像5A 这种小信号，什么 OBD ECU 这种一般不会出什么问题的。然后像这个灯光，这个就这个15A 的这个的话呢，就是说很多人就是装射灯什么乱七八糟的，就直接接在这大灯的供电线上那这有的时候就容易烧这个保险丝所以说切记规范用电，行车安全。这个是风扇这个风扇呢，因为这个角度看不出来，但是我仔细看了一下，应该它写的是那个 Panasonic， 应该是松下的不过这个也是正常，很多车都用的是松下的那个风扇这个呢也没有什么可说的这个是氧传感器这个氧传感器呢，视频里面看不清，但实际看过有那个博士的 logo， 那应该是博士提供的这个的话就
就搭载的车不多啊，像国产车应该就黄龙啊，黄龙那个600有的，这个应该叫油水交换，应该是作用就是说是当发动机冷车的时候，因为水箱里的水，我们说水温上的比较快，因为水温它刚刚启动的时候是小循环，然后呢它就会进入这个就是交换器，它就会加热这个机油，让机油的温度工作温度上来。那这样的话，机油的性能就上来，这种也算是一种对发动机部件保护的一种，就是说硬件措施。这个也是给个好评啊。排气管的话，前段和尾段都是不锈钢的，整条都是不锈钢的，这个好评啊。做了那个发黑处理，这个工艺估计跟环保有关吧。理论上讲，不锈钢是不需要做发黑的。那验证办法就是吸铁大法啊。这个是机油压力感应塞啊，然后这个是风扇的插头，这2个就是那个氧传感器啊。这氧传感器是4根线的，那么就是带电加热的了。然后这个是 ABS 轮圈感应的那个插座。那这个的话，你看这种细节，看这个扎带扎在这种线这种地方，那你时间一长的话肯定会磨。当然磨不能说一定它会出问题，只是说这种小细节，它可以把这个拉过来，或者这个扎带可以扎在这个位置就可以了。这个呢就是转向灯、尾灯那个插座那个包然后呢，像改装档位的话，就可以找这里找，还有这块固定。这个是碳管这是搭铁，搭铁的话中规中矩先前以前老的650NK真被这个搭铁给欺负坏了，每次那个漆都没有弄好，每次搭铁不良，烧那个ECU，以前那个所谓杜卡迪 ECU那这个新风史就不讲了反正懂的人懂，不懂的就不要了解了。然后这个就是一个后续的都转向灯那种的也蛮好的这个线包裹的也是中规中矩，至少就是说蛮规整，线路走向也是比较规整。然后这个车就是车架挺有意思这个车架你看像这种副车架螺丝固定的，感觉有种对吧某某390的那种感觉很像，特别它的副车架像这种地方露出来，那就真的很像。所以说春风这几年我觉得就是应该说学到了蛮多东西的